来跟大家介绍这个陪玩的网站，它叫做暴龙陪玩。那如果像你跟我一样边缘的话呢，我们其实就可以来这边演个陪玩。那这边往下看，它旁边还有影片呢，是别人的影片，但这不重要。往下看可以看到好多好多妹子，奇怪就没有男的，是不是啊？这陪玩网站不给女生面子，不管，我要找个男，我要找。我今天就来当个玉女好了，找三个男的来陪我玩一玩，三个长得好像还不错，我来听一下他们的语音是什么好了。老板你好，我是哲修，我游戏玩的虽然不好，但即使游戏输了，你还有我。哇，这声音好可爱哦！就决定是他了。我再看一下下一个，诶，这个好眼熟，他好像是，这好像是 YT YouTube， 我来听一下他的声音。你好，我是睡睡，我玩游戏呢以乐观著名，枪法微软称不上很硬，但该硬的时候我还是会硬起来守护你。哇，这男生的声音也太强了吧。我是声音控，感觉这几个声音都不错，就这个也再来一个。然后我看一下哦，诶，这男的为什么他长相这么像不死冬啊？我来听一下他的声音。你好，我是 Slake，虽然我的技术不是很好，但欢迎休闲的玩家一起跟我游玩哦。感觉还不错耶。好啦，就决定是这三个了。今天晚上我就要一女大战三男，我先去命他们，看能不能跟我一起玩吧。终于要邀大大们了，希望他们的声音可以跟网站上的一模一样。喂喂，有声音吗？嗨，你好。辣椒姐姐你好，你好。我是睡睡。你好你好，初次见面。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可以让我多带一个朋友进来吗？啊，当然可以。可以可以。那我不是很强，所以希望你们可以不要喷我，可以吗？你放心，我只喷敌人。那我们可以打 rank。 可以不要吗？啊，好过分啊。好，我那好，不是，我怕你的朋友会紧张。好啦，我开玩笑的，我们打 NG 就好。哎，如果有什么打得不好的，请包容一下。我这个人可以为自己担保，其他的人我没有办法控制。不会啦，我玩游戏也不生气的。真的吗？我自己技术也不是很好，不会喷别人的。那像新手玩什么比较好？还是我玩什么你们都不在意？欧盟 ，Open the sky， 欧盟 ，Open the 啊，姐姐你说什么？当然不建议啊，姐姐，当然不建议啊，姐姐先选好了，好。姐姐，我觉得你可以冷静一点。不是，嗯，好好好好。我问一下，这是 NG 没错吧？对。不是，哎，姐姐你锁了？啊，对啊，怎么了？没有，你想玩什么就玩什么，我们意见。我听说，我听我朋友说，就是第一次玩瓦罗兰的话，雷娜很强，所以我就先解锁了雷娜。好哦，好决定 ，good choice。所以他的技能是什么？不是，你为什么你们要一起沉默？怎么了吗？我再问一次，这不是瑞克吧？所以我要站哪里比较好啊？我来守护你啊。哇，好感动哦，是暖男吧？没错，来，这一团东西你要塞哪里？哪一团？在这里怎么样？不是不是，哥哥你挡住我了。哦，我是为了保护你。太多了吗？太多了。哎，我好像看到有人哦。哪边？我看到了。在楼上。打后面走。哪边？哪边？正门来了一只。正门吗？长得跟我一样的人。Last player standing。长得跟你一样的。他倒地了。他在哪里？他在摸包，左边有一只，左边有一只。左边，在哪里啦？Enemy remaining. Wow! My heart's racing. 姐姐，其实我们才是点你的吧？啊？怎么？不是啊，我是赛道的，好吗？你多少？你一次陪玩怎么算？我们点你好了。老板小心哦，好像有人上楼了。老板小心，有人上楼了。
他在我楼上是不是？嗯。哇，还在这里。两只，两只。在。左边哦，他靠左。他在左边，左侧，左侧，他被困在左侧。我的枪有点抖哎、欸。哇，两只，他故意叫那边不让我们走。你刚刚叫的有点让我兴奋，可以多叫一点吗？姐姐是说我吗？对呀、啊。要有一些刺激我才叫得出来啊，我没有办法空叫。你刚刚说你181对不对？啊，这样够刺激吗？那够吗？够了，够了，好刺激，好刺激，够不够？再说一次，够不要够？好了好了，不要再逼我了。Last player standing、啊。他瞎眼把我打死哎、欸！妈的，垃圾不死动，还从我面前转过去。我不是骂你，等一下、啊，我是说对面的。你为什么这么垃圾？炸弹在左边。One enemy remaining。可以可以。老板好猛，我在你后面。哇，老板这个操作。Inside。老板，我的建议是不要露脸。没事没事。老板，我们好厉害哦！姐姐好猛啊！姐姐可以跟你结婚吗？可以啊，我们可以私下交流，方便等下留个 line 吗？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只有我的吗？你不会在场的每个人都要吧？那我肯定是每个都要一次啊。可是我觉得你跟我也不是很方便，因为你看你的身高181，然后你万一你壁咚我的话，你一壁咚我不就我会不能讲话、啊，小哥哥。姐姐，我不明白。没关系。姐姐，我不明白。快点，各位，我们 rush 对面的 B。好，让我们 rush 进他的 B。好的。那我的 B 也，你们比较会玩，你们扣好了，你们扣我就好了。那我们四个扣你一个。不是，我是说指挥我就好了。你只需要站在我后面就好了。好哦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每次都先死，你根本没有站在前面的。大军。啊！怎么人不见了？看我帮你挡了那一枪，不然死的就是你了。谢谢你。如果我没有帮你挡第二枪，你的系统是坏掉了，官爷有看到哦。Stealing sight. Die. 哇哇！ One enemy. 哇！不要跳下去。I believe I can do this. 哈哈你是不是帅不过三秒啊？我说想做效果也不是这样吧。那你好高哦！那你怎么变高了？不是我以前跳的时候，我也没有受伤啊。老了吧，膝盖比较。只剩下6D，你还想怎么样啊？膝盖没那么有力了。放灯。戳他，戳他。你在干嘛？不是你们到底在干嘛？为什么你们两个要？Attackers win. We get done. 小辣椒姐姐，我们今天时间到喽。我们这群钢铁直男团很期盼你下一次的点单哦。好的，麻烦你们，再麻烦你给我。点我就好了，其他两个不要再点了，我受不了他们。不行，点我，点我就好了，点我就好了，点我就好了。要开心点我，想输点史莱克。OK 的，好了，谢谢你们，我会记得。大赢家，我会记得去给你们五星好评，谢谢你们今天的陪伴。那个等一下那个碎碎 like 记得给我啊、哦。好，准备好了，我已经复制好了。那我呢？你先去倒立了。好，拜拜。
最后，我要跟大家说，这个陪玩的网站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优点，就是它在这边有一个免费的体验，在这边点的呢，全部都是不用钱，你看是不是都是0000？所以呢，你可以先挑一个你觉得还不错的，然后先体验看看，然后再决定要不要继续下它的单。然后你也可以填写我的邀请码 736QDU， 然后就可以获得宝箱，可以来这边抽东西哦。